我有个朋友开始一头热的想要来学习泰文跟泰语，他之前有学习过越南语，我就问他说你要怎么来学习泰语？他说他请 AI 帮他列出10个单字，然后他就是每一个单字都写10遍。我问他说那写完之后你知道要怎么去用它吗？他说他不知道。我说，其实你正在用以前我们在学校学英文的时候的那种学习方式，那这完全就是在浪费你的时间跟心力而已。Hello，大家好。一直以来，各位在看我的影片的时候，基本上都是各位正在处于学习的状态，或者是在了解的状态，而我是一个母语分享者。有的时候，我一直在揣测、揣摩各位正在学习的路上可能会遇到的一些情况，但它终究都不是跟各位站在同一个起跑点的状态下去思考的。那刚好呢，我现在就是从头学习了一个新的语言。当然，这并不是第一次我去学一个新的语言，之前我有学过韩语。只是因为后来要进到进阶课程的时候，我就没有再续订了，所以有点作罢。那泰语的部分是我在进到文藻大学的时候有选修初阶的泰语，但是因为那一个课呢被排到非常的下午，而我没有其他的课，所以如果我为了上泰语留到很晚的话，对我来讲其实也不划算，所以我就没有去继续上了。气秀了这样子，所以说认真来说，我真真正正的来学这个语言，应该是来到清迈大学的这一个月里面哦。也就是说，现在的我呢，其实跟各位可能都很像，我们都是从一个外人去学习一个新的语言的这个阶段，从头开始。我想我这边会有一些心得可以跟各位去分享，那我们算是一个互相交流的方式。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我的方式，但也许有人能够从我分享的方式里面去获得一个比较没那么费力的学习方法。那在我分享我的方式之前呢，有一些前提是，如果你学习这一门语言呢，是用来教书的话，就是你的目的是要来当泰语老师、当越南语老师、当印尼语老师的话，那其实是不太适用的。因为你的语言学习精度必须要提到更高。那第二种是，如果你是未来目标是要当通译人员的话，那么可能我提供的方式也不适合于你，因为就跟教书差不多，你的精度必须要提高，而我所分享的方式，目标是我们能够在当地活下去，能够有一个基本的沟通。不至于要到比手画脚的程度，以及快速的把自己给带入那个语言的环境里面。那当自己能够在这个环境里面稍微的浮起来了之后，我们再选择看要继续游呢，还是我们要上岸。那我们的前置条件是需要一支随时都能够上网的智慧型手机。那以我个人当然是习惯用 iPhone。其实这跟什么系统没有关联哦，那你必须要在里面安装2个 App，第一个 Google 翻译这是一定要的，因为它可以提取任何图片上面的文字，这是很重要的。那尤其是学习像泰文、柬埔寨文、越南文这一类的文字，你在输入方面可能会稍微慢一些，而且 iPhone 内建的相机。并不支援这些文字的提取，那你就必须要透过 Google 翻译来提取这些文字。第二个，我非常推荐各位去安装 Bing Chat AI，它是目前我所使用的 AI 程式里面，包括 ChatGPT 或者是 Google Bard 这类的 AI 来说的话，第一，它是有手机的 App；第二个，它可以联网，然后它是用了最新最先进的语言模型，所以它能够跟你像人类一样对答，而且收集的资料相对是比较正确的。好，有了这些前置条件之后，我们就开始往下看，学习一个语言，听说读写这四个能力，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权衡的配重，不可能每一个都能够兼具，因为你要记得，你永远都是一个外国人，
可能有人听到这句话很刺耳，觉得非常的不甘心，而我就不能四个能力都满足吗？没办法，除非你有办法在那边生活个10年20年，那另当别论哦。就好比一款游戏，如果说你已经到封顶了，你的点数非常的足够，你要把所有的能力通通都到顶，那都无所谓，那是很好的。但是如果你开局你的点数数量是有限的，那这时候你就必须要来思考，我应该要点智力让我的法术变强，还是我应该要点力气让我的物理攻击变强，还是我应该要把我的防御提高让我的生存率变高等等，这些问题你就要在开局的时候好好的思考。学语言也是一样，听说读写四个能力，你必须要想我应该要先从哪一个开始着手，哪一个放到最后再来学。以我朋友那种填鸭式的学习方式，那肯定就是把写放到第一顺位来学习，但我认为写是语言能力里面最最最最不需要的一个能力。先不讲外语，想想你上一次写中文的时间是什么时候，除非你是一个需要常常拿笔的一个文书办公的工作，否则其实我相信各位上一次拿笔写中文字的时间应该非常久了吧。那更不用说现在语音输入智慧型手机这么方便的一个时代，基本上写的能力我会认为是非常不重要的。那在我看来，开局的时候这个游戏应该要怎么配点呢？我会把听说放在最前面。那听跟说这时候我们还得把它给分开，就好比说我能够听得懂 80% 以上的柬埔寨语，但是我没办法像说中文这样子那么的流畅的说柬埔寨语，因为毕竟在这20多年里面基本上没有人跟我讲柬埔寨语，所以听跟说我会认为说的能力会更重要一些。当然这个还得看你学的是什么语言，如果你学的是越南语的话，那恭喜你，你还得要去克服听的能力。越南语的特色是北越的音节会比较多，通常南北越的发音会让学习者或新手听不懂，很大的原因是因为北越把音节分得很细，而南越会省略一些音节，就变成只有一个母音或者是不同的子音结尾。所以如果你学习越南语，那你的听力还得再分出一层来去练习。那如果像泰语这种语言的话，据我的观察，因为像寮语他们其实就是泰北这边的口音，泰北跟寮国人的口音会比较接近。大家应该知道泰语跟寮语是孪生兄弟吧，就好像是马来语跟印尼语是一样，就好像是美式英文跟英语之间的关系一样。但是在我学的这一段时间里面，其实基本上你对泰语有一定的概念之后，你再去听寮国人说话，你其实是听得出来他们在讲什么的。所以我会认为说像泰语这样的一个语言，你的听力方面我就觉得还好。那这么说来，我会比较注重说的能力。对，没错，因为说是你一个人去表达一个语言最常用到的一个能力。基本上如果你的说说得好，你的听也不会太糟糕。那我会怎么去练习我的说呢？我是一定不会花时间只单纯的背单字，并不是说单字不重要，而是我直接背一整个句子，我也不在乎这个句子要怎么去写，我只要记得这个句子要怎么念就可以了。举个例子吧，像我常去餐厅里面吃的时候，有时候它是自助式的，那我们吃完餐盘又放在哪里，我想要问有在打扫的阿姨说，我吃完了这个餐盘可以放在哪里这样子。那我就会把这个需求丢给 AI， 那我会告诉他我是个男生，那我想要询问说这样子的一个情境。各位要注意这一点哦，你在学习东南亚语言啊，不管是越南语、柬埔寨语或泰语啊，男生女生的用法都会不同，所以当你在使用 AI 让它产生一些句子的时候，你必须要告诉他前提是你是男生，年轻的男生或者是年轻的女生，然后你要讲话的对象是比较年长的女生或者比较年长的男生等等，这些因素都要放进去里面。那我就会得到一个句子，例如说金色了站往外踢奶来办克拉。在最初我得到这样的一个句子之后，其实我并不急于去厘清哪一个单字是什么意思，
我第一个工作就是把这个句子背起来，无论你是要用拼音，要用皇家转写，还是要让 Google 读给你听，你去把它背起来都好，反正你就是想办法把这样的一个句子背起来，然后你就要去想，当我遇到这样子的一个情境的时候，我能够很自然的说出 Kinsale 加入外听来的版 club 就好了。如果你是一个精通泰语的人，你可能会发生，哎，阿旺，我觉得你的声调怪怪的，没有错，因为我并没有去注重声调，但是我可以肯定的是，当我说出这样的完整的一句话的时候，泰国人是听得懂我想要表达的东西的。 OK， 那我第一关就先过了，我已经达到我学这个语言的目的，就是沟通，我已经达到沟通的能力了。那当我已经能够很自然的说出这句话的时候，我再回头来看 in 就是吃， set 了就是完成了，所以我吃完了， jan 就是我盘子嘛， wan wai ti nai 放在哪里， dai ban club 可以的哦，所以我可以把这个餐盘，把这个盘子放在哪里，这样子我再回头去了解它。所以它的顺序就是你要先把它给内化，那后面你想要把这个碗改成别的东西，哦，例如杯子 gel 或者是其他的都可以。所以我们在听说这一块就先解决掉了。当然就诚如我所说的，如果你学的是像越南语这样子的一个语言的话，那你的听力可能要再另外加强，因为确实很多人学的都是北越腔，但到了越南，可能你工作地点或者是你旅游的地点就不在北越，那怎么办？你可能要得从头学过了哈。我们之后有空再聊聊南北越腔这一块。那再来读跟写，我要怎么去配字？我之前也有说了，我觉得写是最不必要的一个能力。如果你今天你学的是马来文、印尼文，那真的是恭喜你，你学到了一个根本不需要学也会念的文字，你不信对不对？我现在请 AI 随机帮我生出一段印尼文，我来念看看，再听看看 Google 念出来的是不是跟我念的有差很多。好，我们这个请随机给我一段印尼语的句子。好，我来念这一段，我基本上是完全没有学过印尼语的，我来念看看。 Saya suka makan nasi goreng dan sate ayam di warung. OK， 我们来听听看 Google 会怎么念。要选择印尼语。Saya suka makan nasi goreng dan sate ayam di warung. 各位觉得差很多吗？当然口音上肯定是不如印尼人讲的那么自然了，但是印尼文这种文字就是它非常的年轻，所以它非常的符合现代我们所的语言逻辑。所以如果你学印尼文的话，印尼语，那我真的是恭喜你，你在读写这一块基本上你已经可以 pass 了，你就认真的去听说就可以了。就像你如果遇到泰文就很麻烦啊，就好比说这三个字，它其实基本上它的基底都是沙，就是沙这样子的一个音出来，可是呢泰文它就有中高低子音的差别，也就是说子音的特性呢会影响到它念出来它拼出来的字的声调，但是这三个都是沙的音，它其实是刚好分别用在中高低不同的发音上。那这时候我如果是一个想要把泰语学得很精的人，那这个就很重要了，我必须要把它理得很清楚。大家问我的方式就很讨假包，我全部都把它记成少就可以了，至于它拼出来的准确音的部分我就不理它，我只要去把某一个单字让 Google 念出来，我就知道它的基本上就长那个样子，他可能就烧什么东西，当软体把它念出来之后，我再去记那个软体的那个声音，下一次我看到它的时候，这个字就相当于给了我一个提示，我就知道这个
相关的字会怎么念。而且其实你在生活里面会看到有些字出现的频率高，有些字出现的频率低，所以我觉得与其花时间在这个上面，还不如先把这个说的能力给提高之后，再去累积你的单字量。那累积单字量的过程里面，你就会看到，某些字虽然说它都会固定一起出现，但是有些字它是频率高，有些字它频率低，这个是你在学习过程中你自然就会发现的事情。最后一个是不是书写的能力，我是真的觉得非常的没有必要。最主要是因为我们现在都用打字，对吧？除非你是要写板书，当老师不会写板书，那就真的蛮辣叉的啊，就很漏气，所以你可能还是要练习写，或者是你要达成个人的成就，那当然没有问题哦。但是如果说我要为了快速能够掌握这门语言，那我会觉得书写是你可以放到非常非常非常后面的一个能力。OK， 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 Google 翻译跟 AI 要怎么下去做一个配合哦。那例如说，我们看到这个包装上面有这样子的一段文字，然后我们就想要知道它上面的内容是什么，然后我们想要学习它的单字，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 Google 翻译。那我们翻译的语言呢，就是泰文，然后我们选择的语言呢，无论是什么都好，它其实并不重要，那关键是我们想要用到它的相机功能。 OK， 我们打开相机之后，其实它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即时翻译的功能，但我们要的不是即时翻译功能，我们要的是这个下面相机的这个功能。我们按下去，它就开始截取了这些文字，对不对？那截取了这些文字之后，我们就点这个这边让它去把这个文字给截取出来。 OK， 那刚刚我们要的文字大概是在这里，我们就去把那个文字给选下来。OK， 我们就拷贝了这个文字嘛，然后我们就进到我们的 AI 软体。进到 AI 这边呢，我们就告诉他我们的需求，就是请帮我分析泰文的单字。OK， 然后给他一个冒号，告诉他我要的是这一个单字，这样子。好，就让他去跑，他去分析。那有时候出来可能会是英文，那这是因为他就认知错乱了嘛。那这时候我们就是要纠正他，请使用中文再回答一次。有时候我们错字其实也没有关系，他是看得懂的，他就会再用中文再帮我们分析一次哦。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例如说这个里面有一个单字叫 Kanom， Kanom 就是泰语的这个点心、甜点的意思哦。Kanom Jin， Kanom Krop， Krop， Kanom Krop 之类的，也就是说我们就可以从这一行里面去找到了透过 Google 翻译，然后再加上 AI 的分析，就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自学，学到了这么多的单字。那就是这就是我说你必须要安装这两个 APP 作为你辅助的一个工具。那以上就是我个人针对我在学习泰语的这一个多月来的心得。其实我们如果把这一个东西放到5年、10年前的话，其实学习的方式可能会有点不一样，但很庆幸的我们生在一个智慧型手机非常的普及，功能非常的强大，而且还有 AI 软体的辅助的状态下，我想我们应该要在新的科技基础上去提升自己，让这些东西成为自己的巨人，然后我们就站在这个巨人的肩膀上再往上跳。如果你觉得我提供的方式跟你的学习方式并不理想或相违的话，那也没有关系，因为毕竟每个人学习的方式本来就不一样。如果我提供的方式成为了你学习人生路上的一盏明灯的话，那不要忘了帮我点赞分享给你需要的朋友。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了。
拜拜。